欢迎来到巴巴娱乐呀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杨紫肖战余生夫妇有点甜，幼稚鬼集合，炸毛林之校，你爱了吗？如果要评选一部治愈系恋爱剧的天花板余生，请多指教，绝对榜上有名。肖战饰演的顾魏医生稳重温柔，杨紫饰演的林之校可爱洒脱，二人一遇到一起，就像幼稚鬼与炸毛猫的化学反应，一不小心就甜到齁人。看剧的时候，弹幕上永远是一片啊疯了，太好磕了的尖叫。有人说余生不是电视剧，是春天提前来的信号。可谁能想到，这对荧幕夫妇看似平淡的相处里，竟藏着那么多动人的细节。幼稚鬼医生 vs 炸毛小提琴家。顾魏医生温柔、理性、冷静，是那种连呼吸都带着节奏感的男人。林之校感性、冲动、嘴硬心软，典型的炸毛少女。两个人看似完全不同，却因为一场家属与主治医生的巧遇，渐渐走入彼此的世界。记得第一次见面时，林之校在病房门口慌乱地鞠躬道歉，顾魏微微一笑，说：“没事，注意脚下。”那一刻，灯光落在他的白大褂上，也照进了他慌乱的心。从此，林之校开始频繁地偶遇顾魏，每次都是小心翼翼地打招呼，每次都假装不在意，实际上眼神已经追着他跑。而顾魏呢？他看似淡定，其实也在悄悄关注这个有点笨、有点吵的小姑娘。两人互相试探，互相逗弄，那份幼稚的暧昧，就像青春里的初恋糖，轻轻一碰，就化开成甜。炸毛时刻，林之校的可爱攻击。杨紫饰演的林之校，简直是甜妹界的教科书。她一生气就鼓起腮帮，一害羞就抬不起头，一吃醋就开始碎碎念。有一场戏，林之校看到顾魏和女同事走得太近，整个人炸毛：“你们是不是太熟了点？”顾魏笑着反问：“医生和同事熟一点不正常吗？”林之校小声嘀咕：“那你跟我也挺熟的啊。”那句挺熟的，说的又心虚又娇嗔。顾魏当场愣了一下，然后嘴角忍不住上扬。这一幕，谁看谁心动。杨紫把那种恋爱初期的紧张与小心翼翼演得太到位了。她不是那种刻意卖萌的甜，而是一种自然流露的可爱本能。她在他面前，不再是天才小提琴家，而只是一个想要得到喜欢人的回应的小女孩。顾魏的温柔攻势，医生的细节杀。肖战饰演的顾魏，最令人难忘的不是他的帅气，而是他那种温柔到骨子里的克制。他从不大声说话，也不轻易表白，但每一个眼神，每一个动作，都像是无声的告白。林之校生病时，他一句多喝热水不是敷衍，而是真的给他量好温度递过去。他比赛紧张，他默默在后台等他，只为第一时间递上一瓶水。他哭的时候，他不急着安慰，只轻轻拍了拍他的肩，说：“没事，我在。”这不是偶像剧式的霸总式宠溺，而是真实生活里的体贴。顾魏像是一阵春风，慢慢吹进林之校的世界，让他在焦虑与不安中学会安心。网友调侃他是冷静外科医生中的恋爱白痴，其实他只是太懂分寸。他知道真正的喜欢，不是轰轰烈烈，而是细水长流。恋爱日常，小打小闹，甜出糖霜。余生的甜不是突然接吻的那种，而是日常里一点一滴的温柔渗透。比如，林之校假装生气：“我不想理你了。”顾魏淡淡的笑：“那我去找你妈妈，让她理我。”他当场炸毛：“你敢？”他依旧温柔：“那你理我好了。”这一来一回的小打小闹，看似轻松，实则是感情最真实的模样。恋爱从不是完美无瑕的，而是彼此在对方面前可以放下伪装，展现最幼稚的一面。
在顾魏面前，林之孝不用坚强；在林之孝面前，顾魏也可以偶尔耍点小脾气。他们就像是两个互相治愈的孩子，携手走过了生活的风风雨雨。5. 从荧幕到现实，他们的默契让人信了真爱。不得不说，杨紫和肖战这对余生夫妇的默契真的是化不开的甜。无论是戏里还是采访中，两人都像是天生一对的搭档。在路演时，记者问杨紫：“你觉得顾魏这个角色怎么样？”她笑着说：“太温柔了，有点不真实。”肖战立刻接话：“那你希望我再凶一点吗？”他假装认真的想了想，也不是不可以。全场笑成一片，甜得发齁。这种自然的互动，让人分不清戏内戏外的边界。他们不是刻意营业，而是真心尊重对方，欣赏对方。肖战说，杨紫是那种让人很容易放松的搭档。杨紫也回应，他拍戏的时候很认真，真的像顾魏一样稳。这种双向的欣赏，才是荧幕 CP 的最高境界。6. 成长与治愈，余生不只是爱情。余生，请多指教不仅仅是一场浪漫的恋爱故事，它更是一场关于成长、理解与治愈的旅程。林之孝从焦虑、迷茫到勇敢追梦，顾魏从孤独、克制到学会表达情感。他们互相治愈，也互相成全。爱情不是谁改变谁，而是在相爱中成为更好的自己。正如剧中那句台词所说：“余生很长，我们慢慢走。”这句话看似简单，却藏着无数温柔。它不是我非你不可的执念，而是我愿意陪你一起走的坚定。7. 观众的共鸣，那份温柔，我们都想要。为什么这部剧能在播出后久久不散热？因为每个人都在顾魏和林之孝身上看到了自己。有人说，顾魏是我想嫁的那种人，也有人说，林之孝的勇敢是我想成为的样子。在这个快节奏、充满不安的时代，余生像是一剂慢性温柔药。它告诉我们，爱情不是炽烈的烟火，而是细水长流的陪伴；不是你非我不可，而是有你刚好。8. 结语，你爱上那个炸毛林之孝了吗？当最后一集落幕，林之孝的笑容还在，顾魏的温柔仍在。他们的故事或许结束了，但那份余生是爱情却悄悄留在每个观众心中。他用笑容治愈他，他用温柔守护他。从此，幼稚鬼和炸毛猫成为爱情最甜的代名词。余生漫长，愿我们也能遇到那个让自己笑出声，哭着也心安的人。余生请多指教，也请多甜一点。